I'm so sorry.
猫排架的太空舱拿走。我家猫平时喜欢在这里面睡觉，今天把它拿走看看会发生什么。它还没发现不一样，哈哈哈。一副不敢相信的样子。喝个酒，缓解下尴尬。不死心地再尝试一次。终于发现不对劲了，把太空舱放进去试试。还没反应过来，只敢走边边。小心翼翼地踏入右脚，试试结不结实。确定之后才敢放心进去。这下不会再掉下去了吧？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